30岁拒绝内卷，回村种地日常。Love dance。晚风啊，前2天下了2场大雨，路上简直惨不忍睹，一踩一脚泥。这个是前几天被冻的苗，看今天是不是已经好很多很多了？和前几天萎靡不振的样子对比一下，简直是朝气蓬勃呀，好饱！打滑了，右边。一下雨就太耽误干活了，看这个地，3轮车都进不来。清风雨露啊，已相逢，便是你我两心相悦，悄悄诉说卷卷思念，爱如依偎在晚风间，清风雨露啊，已相逢，便是你。今天早一点做饭，我们等等要带工人们去镇里面赶集。挺像的，走，好乖呀！哎，马上啊！开始卸货，不负重伤，还依然坚挺在一线上。哦，好面的土豆。情人动情的斥资2万建了一个超大的仓库，到时候呢就在这里给大家打包发货，让大家尝一尝什么才是高品质的真正的麒麟瓜。清风雨露啊，已相逢，便是你我两心相悦，悄悄诉说卷卷思念。在晚风间，清风雨露啊，已相逢，便是你我红尘相携，轻轻挽手，慢慢向前，晚风长，万岁白露眠，清风雨露